里约奥运将会是史上最性感的奥运哟。Hola， 欢迎来到2016年夏季奥运。经过多年的巴西式血汗压榨和以亿为单位不断消失的金钱，里约仍然还没做好准备，但是至少在巴西，成千上百的人为了奥运齐聚街头，虽然这些都是来抗议的啦。开幕典礼揭开了为期两星期的激烈运动与竞争比赛，根据宣传，这场典礼将会是史上最性感，会有将近6000名几乎全裸的表演者上场哟。超级名模吉塞尔也计划成为开幕庆典的一员。巴西希望用这些前凸后翘的辣妹来吸引大家的目光，如此就不会有人注意到那些山寨工程跟设施了。里约好几个场馆发生结构崩塌的意外，别忘了还有肮脏的粪水，水里的超级细菌在等着你们呢。幸好运动员们住的奥运村让他们可以享尽奢华。但这也得等水电瓦斯通了，并且把被偷的设备全都补齐了再说。不过至少我们还是能够期待看到足球传说比利点燃奥运圣火的瞬间。